起床喝杯奶，吃块饼干，去菜园做事情。Good morning, good morning。一早起床在这等吃的呢。OK， 我这个黄瓜还没种，等它再大一点再种。昨天种的花。看上去好好的。我今天早上来割草吧，因为我们家我们是有3种机器嘛，有的大的、中的、小的，有的那个中的是平常常用一点，但是那个条皮带坏了，所以要用人手割，用这个小推出来割。我老公昨天他才割了1点，没时间割，今天我来割一下这个草。我后面跟儿子菜园那里的那草很长很长，我弄菜园了，反正现在就是还差一点点，想割都割不了，没油。刚才看到那个后背的用完了，没有了，所以不割草，割不了啊。割不了，去菜园做别的吧。菜园其实我有事情做的，但是我就是看着草这么长，想割了它。割不了草，就来做点菜园的东西吧。这是我昨天种的番茄，还有辣椒。这样看上去种是缓过来，看上去，不过还要看它过2天怎么样。然后割不了草，我就来把这个菜地分好，就是间距这么宽，大概左右。因为后面那个是不整齐的了，你看它的机器这样歪的了，所以我要把它就是类似这样，要多宽多拉直一点它。等下晚上回来，我看有时间就移种那个生菜，因为我之前播种那个生菜可以移栽了。今天晚上回来有时间就把它做这事情。又到了上班的时间，刚才我把这些剪开，这样一垄一垄的，大概这样宽。今天晚上回来就可以把剩下那些菜种好。今天明天就基本全部完成我的菜园，就是播种这些。上班了。上班了，上班前奖励一颗零食给你。开档，阿哥每天煮的加浓咖啡。下午昨天晚上加班炸了鸡球。吃早餐，我的omelette，阿哥的鸡蛋吐司，咖啡。小我妈妈刚刚出来，她也是吃鸡蛋吐司加了牛奶。一来2包早餐，搂的早餐。今天早上卖了4份这样早餐，还另外再配2块吐司1个餐。芝士包，他不要生菜，不要番茄。铁兰菜头，西芹、胡萝卜。煮汤，今天要煮汤。洋葱，小我妈妈在这里削这个土豆，先跟这个洋葱一起炒开一下，这样再放这个牛肉碎，那个番茄，还有那个菜头、胡萝卜、洋葱、西芹，就都放进去了，就差那个土豆没放。大半个小时再放土豆。今天中午又吃枸杞，又就叫我妈妈出来摘这个。它涼哦，要涼啊，要攰飯拿一陣啊。幾涼哦？你中午有冇涼啊？早都冇
无凉，你整得冇凉？无凉，诶，少年整哇？刚无凉啦，刚冇凉啦。你整个日凉一下？冇。Hot hamburger， 2个公司三明治，汤水，今天包这个本骨汤，本骨猪骨。等下来放玉米胡萝卜，等下再放了有无花果、姜陈皮。先将它们包1个小时先。炸虾、春卷、人工鸡，B 餐。夠喂我噶咯，人講我唔要解你就委會費，冇入邊我日噶嘛。哇，要出2個收啊！出糧，佢叫點啊20蚊，啊，咩幾貴嘅？20蚊我起，價擺我起就100蚊咯，要100蚊咯，就100蚊人民幣嘛，佢係價擺嘛。又下雨，不過下一點點，地上都不濕。繼續下吧，下大一點吧。下午的番茄，阿姑說有1顆可能不長，哪1顆可能不長，都我看見暫時來說還可以。那邊有一些那個蘿蔔苗，阿哥在這裡撒了種子。然之後阿哥說這塊不種了，留着吃這個莧菜。這個紅色的應該是莧菜啦，紅色這個小小那個蘿蔔苗。今年的蘿蔔苗，那裡很都是。看小我这个土豆没长，还没长出来。啊，到时候这个苋菜也很多，真的这全是苋菜，草也很多。哇，这边的枸杞很快可以吃了。哇，很亮，看到是这个枸杞。边上那些很快可以摘了。草莓这里都长得出来，这些有一些没长。吃饼干，吃零食。小五在吃炸鸡，他说这个炸鸡好好吃。6塊好呀，還好呀。等下我了。要入幣真係，要接要即係好接。有那么的油，我等一下来炸，太好了，晚一点再来炸，快来吃。外卖，姜汁鸡、姜汁牛柳丝，2个大云吞，7个餐，这边也7个餐。我老公刚过来，装2碗汤给他，2碗汤。鸡兰花为一边，这个一来2个，这个是鸡肉，这个是牛肉。以下白饭，鸡兰花为一边，加豆芽，加鸡肉。这个是牛肉。叫我老公去帮我加油，每次他都是叫他去帮我加油，我懒去加，刚好他过来。Thank you. Oh, you take your wallet. 6个餐。小五說：“這個說哦，你叫阿葵狗啊，葵狗好慣嘅嘞。唔係啩？係啊，你先過嚟食嘢，見到我哋攞腰啊，人得跟。喂，嗰條少汁夠嘅。他說夠係有定一雞肉。他說這個很乾。定一肉好慣。他說這個炸雞好好吃。數小費，看有沒有100，這裡75，加這裡不知道有沒有100。因為今天下午下雨，下午就其實今天生意還是可以的。
但是就是那个加拿大本土人比较多，所以的小费不多。106块，过了100。下班继续飞小雨，但这个雨对菜地一点帮助都没有，因为这个菜地都不湿，就是下这个雨感觉让人就是很冷的感觉。这菜地真的一点都不湿的，那地上还很干。嘿，嘿，来走走。OK， 天气预报说明天早上下雨，也不知道是不是下雨。今天回来就移栽这个生菜吧，因为它有这么大棵了，我来移栽。如果下雨的话，它就好长活。你看它，嘿，那个，嘿，嘿嘿。Hey, how are you? 哦，好大风，好乖你。看今天下这个雨，这表面看是全部菜园都湿了，其实不湿。你看一下，刚才我来起这个间距来种菜，里面还很干，一点都不湿。今天也下点雨，还是有一点小冷。不是，那个是草。它有这么大棵可以移了，我都不知道这个是生菜还是麦菜，就是这样撒种在那里，我都忘了。有这么大一颗了，这样种5颗吧，种了一点点。你看这个雨，我拍视频自己看到。这个雨越下越厚，不能种了。我刚刚又种了这个包菜，还有那个鱼甘蓝，还有一些黄瓜，就种了这么一点点。不行，要回去了。雨越下越厚，越下越厚，想种都种不了。你看我家狗，它还在陪着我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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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ome go home go home， 好听话，go home go home。你看我这里，只是拔了1/4吧，严重了有那么多。明天继续啦，明天继续，走了 ，go go go。